接下来我们就开始第4章了。从第4章开始，我们就开始介绍模型了啊。那后面的内容就是模型的第1步。第1步里面呢，我们会介绍整个目标管理的这个演变史是怎么样的。现在我们一共有多少工具，给大家来回顾一下。然后呢，重点当然要来介绍一个新的工具，就是 OKR。这个工具可能大家不是太熟悉，所以我会来介绍一下。好，我们首先看一下第1部分哈 ，OKR 敏捷目标的一个设定。好，我们来回顾一下整个目标管理的历史。你看一下前面我已经讲过了，从彼得·德鲁克老先生第一次提出 MBO Management by Objectives 目标管理这个最伟大的思想，影响了后面所有的什么绩效管理和目标的一些工具啊。那这个提出来以后，到80年代的时候，美国戴伦教授才提出了什么 SMART， 大家都知道的，目标是要什么？要量化的，目标要有挑战的。SMART 提出来以后 ，KPI 也是差不多时代出现的。所以在美国，你知道吗？考核的巅峰就是在80年代，大家通通用 KPI 来考核，那个时候非常好适应。但是用到现在呢，大家可能慢慢觉得会有些不适应了哈，因为现在变化太快。好，那再过来到90年代末00年初的时候，又出现了一个新的工具，这个工具就是 BSC 平衡积分卡。平衡积分卡是哈佛教授卡普兰教授在00年的时候提出来的，这也是一个战略管理工具哈，也可以作为一个考核工具。那么我们的 OKR 什么时候出现的？ OKR 差不多也是在什么90年代的时候出现的啊。那 OKR 是英特尔的 CEO 格鲁夫他设计出来的， CEO 设计的。好，所以这个就是我们所有什么工具的一个严格。好，我们来看哈佛教授设计的啊 ，CEO 设计的，前面是什么？前面是彼得·德鲁克老先生提出来的。我们从这些时间上我们去判断，其实大家可以这么理解，后面出现的工具全是什么？前面工具的迭代。我想这样大家比较容易理解。好，比如说平衡积分卡出现，平衡积分卡就是什么？ KPI 加 SMART 的迭代，因为平衡积分卡就是4个维度的 KPI。那么我的 OKR 呢？ OKR 大家说那这是什么？我请大家理解 OKR 就是 KPI 加 SMART 的迭代。好，迭代。所以后面工具肯定是前面工具的优点都被什么包含进去了啊。所以大家要问我的这个 OKR 跟 KPI 有冲突吗？啊，我可不可以同时用啊？我可不可以融合用？其实都是可以的哈。所有的工具它不矛盾的啊，你可以用新版 OKR， 也可以跟老版 KPI 一起用，也可以去取代啊，都是可以的。所以它是一个什么渐渐演变的这样一个过程。首先我们给大家介绍一下关键绩效指标 KPI， 这个大家应该很熟了，对不对？因为它从80年代开始已经用了几十年了哈。我们看3个单词 ，KPI 是 Key Performance Indicator， 它是关键绩效指标。所以指标的话，它就是什么？从我们的工作当中提炼出来的一个关键工作的一个结果。那么 KPI 它也是对整个公司战略的分解啊，它也是什么？反映的是公司的重点的经营工作。KPI 的话，我们有定量的啊，也有一些定性的，按照时间节点来。好，它反映的就是什么？实际的一个工作。好，我这里有一个叫 commitment， 右边哈 ，KPI 是什么？公司要求你必须要做到的，也就是说是一种承诺啊，是一种承诺。那么 KPI 大家都知道有一个非常非常著名的设计原则 ，KPI 必须符合什么？必须符合 SMART 啊 ，SMART 咱们也用了几十年了哈。这里我一定要跟大家一起来复习一下 SMART， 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用 OKR 的时候，这个 SMART 又要再次强调 SMART，S specific 具体的，一定要非常非常的具体，非常非常的落地可操作。我举一个具体的标准，什么叫具体？就是 5W2H，When 什么时间 ，Where 在哪里 ，What 干什么 ，Who 谁负责 ，Why 为什么干，这个就是 5W， 对不对？2H 呢？第一个 H 是 How 怎么干，第二个呢 How many 干多少。好，所以 5W2H 基本上把你的工作什么已经非常具体的表示出来了。如果你把工作写的那个样子，那就 OK 了，领导就非常满意了，因为非常的什么具体。好，这个是什么 S。第二个呢？第二个是 M，M 是什么 ？M 是 measurable 可衡量，或者我们叫可量化。那在 5W2H 里面，可量化的就是 how many， 就是多少，你要做一定要有做多少。但是有的工作它可能没有做多少，这个时候呢，你可以退一步用什么？用 when 什么时候，用时间节点来衡量也是可以的。比如说我这件事情3月底要做完，可以吗？可以的。好，这个是 M。
第3个单词是 attainable 或者叫 achievable。好，这个单词其实是什么？最难做到的是什么？叫有挑战。啊，就是通过努力要达成我们所有的目标，对大家的要求就是要有挑战。但是有挑战很难呐，对不对？有挑战很吃力去做啊，所以有些员工他不愿意啊。好，有挑战去达成。好，我们这个要求是跳一跳够得着。比如说销售额，你肯定能完成100万，那我们希望给你设多少？120万，因为你要跳一跳，你要努力一点，你其实是什么？有潜力的，跳一跳，你真的可以做到。做到了，你的这个什么奖金也会多呀，对不对？好，所以这个是 A 可挑战。但是呢，我们大部分员工什么心里会有顾虑啊，尤其是 KPI 它后面要什么？后面要考核，有些人担心自己考核达不到，所以就把目标定得非常低。我记得有一位企业家跟我这么说啊，他说我们公司有些经理啊，他为了多拿年底10万块钱年终奖，他少给公司挣1个亿啊，这个负责人说的时候很气愤啊，这就是什么？员工非常的保守，在设目标的时候藏着掖着啊，不拿出来，为了什么？为了那个年底的年终奖，这个就有问题了啊。好，第4个单词是什么？是 R，relevant 相关性。我们希望所有的目标都是相关的。我在讲绩效管理制度的时候，大家说过的哈，从上到下所有的目标都要相关，对不对？好。相关性很重要，横向部门要相关，纵向要相关，这是目标设定的原则。但是如果你的 KPI 是考核的是我个人的业绩，请问我要不要跟别人相关？如果跟别人相关了，影响到我的业绩，员工就不愿意什么提供帮助，不愿意团队合作，这也是在考核特别严格的时候，这个相关性就会受到影响。最后一点大家都知道的是什么 T， 就是这个 time bound，所有的目标都要有什么时间节点？5月3号、10月20号啊，规定时间内完成。这个就是 KPI 设计的 SMART 原则，这个也是未来我们 OKR 要遵守的，也是我们量化什么所必须要的。所以这个特别重要，希望大家能够什么记住了哈，能够背出来，在工作当中随时随地可以什么去运用。在设目标的时候你要 SMART， 如果你是作为管理者，你跟下属布置任务的时候，你应该 SMART。你如果是下属，跟领导汇报工作的时候，你最好也要汇报什么 SMART。好，这是 KPI。接下来我们介绍一下平衡积分卡。大家都知道，平衡积分卡是由哈佛教授卡普兰教授和诺顿在90年代末00年初的时候提出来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工具。这既是战略工具，也是绩效管理的工具。到现在很多企业还在用平衡积分卡。平衡积分卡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它的一个结构。整体来讲，它首先来自于什么？最上面的愿景、使命和价值观。好，根据愿景、使命和价值观，我们来设定我们的战略地图。这个战略地图有长期的，有短期的，也可以是年度的。战略地图其实是把公司的整个目标给它什么？给它都要画出来。好，这是第一步。所以架构的第一步就是一张地图，战略地图。那架构的第2步是什么呢？第2步通过战略地图，我们再把战略地图转化成为什么？转化成为一张积分卡，就是 KPI 包含 KPI 的积分卡，叫平衡积分卡。这里的每一个战略地图里的目标都要化成什么？指标。这是第2步，我们有一张卡。那么第3步呢？第3步平衡积分卡每个指标都会配一个叫单项战略行动计划啊，所以是个行动计划表。所以大家记住，平衡积分卡有3个一。首先一图战略地图，2一卡平衡积分卡，3一表行动计划表。这个设计非常好，非常的严谨路，但是它有一个缺点。什么缺点啊？有点难度，它有点重，企业推起来什么比较困难，尤其是这个战略地图啊，它比较难画。好，接下来我来给大家看一下这张平衡积分卡。好，它一共分为4个维度。第一个维度是财务的角度啊，你应该设哪些目标呢？好，所以这张地图里面的一个个圈圈啊，我们把它称之为圈圈气泡，这每一个圈圈里面都是一个目标。财务的目标有哪些？你把它画出来。第2部分是什么？客户有哪些目标呢？你对客户有些什么要求？客户对我们有些什么要求呢？你要把客户的目标画出来。第3个维度呢是内部运营啊，从研发、生产、采购，对吧？销售、品牌这些方面，人力资源都可以。这些内部运营方面你有什么目标？你要画在这里。
最后一个我们讲的是什么？学习和成长，涉及到我们每个普通的员工。我们在企业里面应该有什么学习和成长的课程要学习吗？能力要提升吗？好，包括企业文化建设等等，都是在什么？都是在这个维度。好，这4个维度是卡普兰教授提出来的4维度来考核一家企业是不是一个优秀的企业。所以这4个维度设计的非常好。但是呢，大家有发现这张平衡积分卡的地图其实是什么？非常非常考验人的哈，画起来它有什么一定的难度啊？在平衡积分卡里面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平衡积分卡它比较重要的是由下而上的一个什么逻辑关系，就是层层支撑。因为学习和成长支撑什么？内部运营，内部运营支撑什么？客户，客户再来支撑什么？我们的财务结果。什么意思呢？我们只有能力的员工，他们才能做优质运营。有了优质运营，他们才能有满意的客户，同意吗？只有满意的客户，我们才会有什么？才会有希望得到的财务结果，比如说销售额、利润。所以这4个维度它是层层支撑的。下面2个是过程，学习成长、内部运营是过程，客户和财务是一个结果。我们通过过程来什么支撑结果？由下而上，层层支撑啊，所以它这个结构什么是不能换的哈，是非常好的一个什么因果关系。在平衡积分卡里面，它最重要的2个字是什么？是平衡。什么平衡？财务和非财务的平衡。看到没有？我们去衡量一家公司是否优秀，我们不仅仅看它财务有没有达标，我们还要看它的客户是怎么样的，客户满意吗？我们还要看它的运营做得如何，产品做得怎么样，产品质量如何。我们还要看他的员工，员工够不够优秀，员工在这家企业够不够满意，有没有敬业度，对吧？好，所以它是财务和非财务的一个平衡。另外呢，在这个里面特别强调什么？外部客户，特别注重客户的感受。现在我们每家企业一个口号就是什么？客户第一，对不对？阿里巴巴提出的6脉神剑价值观里面就是客户第一。客户第一是什么？最重要的，客户就是上帝啊！好，所以他强调客户。另外你发现他还强调什么？强调内部运营。所以这是一个内外的一个结合，一手抓外部客户，一手抓什么？内部运营，2手都要硬才能什么搞得定，是不是？好，另外呢，他特别注重人，有没有发现在平衡积分卡里的最后的第4部分强调的是学习和成长，强调的是文化。我们每个人都应该学习，不断的学习，不断的成长，才能把工作做好。好，所以人的培养，平衡积分卡特别注重人的培养，人的学习，因为这是个长期工程，只有长期的学习才能去支撑啊，所以这是个长期和短期的一个什么结合。所以整体来讲，平衡积分卡的逻辑是非常好的。好，这是我们对平衡积分卡的介绍。